椎盘突出有4种。过去啊，一般的针灸跟复健可以治疗这2种，这种就不行了。那什么样的患者一定要手术是这种？这就是大小便失禁嘛，这椎间盘，这是好的。那你是最后一节突出，整个破出来。那我们引进的一支特殊针扎，是从这边进去把它撑开。我教你做一组很重要的脉式运动。脉式运动是把椎间盘自己慢慢推回去运动。你在还没有治疗前有多痛？手要一直抱着痛，会影响你工作？一定会啊。你印象中我做到第几次你就感觉？第4次、第5次。从1月10号、3月初治疗了10次，现在就比之前好非常多，对不对？非常多。最明显的症状是哪些改善？可以正常做事，麻已经消失了。问你哦，当初几个大院的医生说你要开刀？ 2个。恭喜你毕业，不用开刀，开心吗？